今天呢，给大家讲一个关于输入代码这方面的问题。有时候咱们收到一个代码，十二位代码呢，输入完了无效，那只是说你选择的账号服务器不对。咱们先用国服账号测试一下一会儿。这边我准备了两个账号，这个是国服账号。进入国服账号以后，输入代码在哪输入呢？进入咱们在线商店，进去。进去以后又往下拉，拉到下面有一个代码输入这块进行输入。今天我就拿一个《神秘海域4》的游戏十二位代码进行，做演习吧。输入完了以后呢，咱们点继续。这时候呢，它会出现说你这个可能无效有误。这时候不要慌，这是什么问题呢？这是你的账号没有选对，所以说咱们要退出，选择长按 PS 键，选择电源，从 PS 登出。登出以后呢，咱们就选择一个港服账号，这是我的港服账号。好，现在我登进来，同样也是进入在线商店，找到输入代码。进来以后还是输入上面跟国服账号那一样的代码，输入完，咱点继续。进来以后呢，你看这游戏就出来了，可以看到游戏内容。再跟大家说一下，如果说遇到盘盒里头有那种 DLC 或什么啥的，尽量在港服兑换，国服很多都兑换不了，这时候大家不要慌。好，今天咱们这视频就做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